几点了？十二点了。Hello， 大家中午好，欢迎进来黄阿姨的直播间。我们今天材料很多啊。今天包粽子的哦。今天包粽子哦。嗯、开轻音乐给你 relax 一下。来，朋友们可以进来了哦，帮我 share 出去。妈妈，今年只做一场直播粽子是吗？啊。对，所以这一场啊是我们今年的唯一一场粽子直播哈、哦。嗯，对，请大家帮我分享出去啊 ，OK 吗？谢谢大家帮我分享哦。来，我们等朋友进来先。啊。今天早上啊，已经开始预备所有的材料了。嗯，很早就起来准备了。是的。因为啊，做粽子有很多材料要弄。如果说你是做那个甜粽，它就比较简单。比如说你做空的，就是空的就好了。然后你要做豆沙，就是放豆沙就好了哈，就比较简单。如果是做这些肉粽啊、白粽啊这些哈，它材料会比较多哈。嗯。哇，今天这个音乐听了会睡掉吗？OK， 来，黄阿姨在哪里走来走去？寂寞耶，我今天准备寂寞耶呢，今天因为料太多了。来，这个是什么？花生吗？花生，花生，叮叮叮来，进来的跟我问好一下哈、哦。哇，这咸蛋黄今天早上爆的很。我跟你讲，家里啊做粽子不是一定不能少的，是咸蛋，还有就是。开咸蛋的助手一定要有人帮忙发咸蛋黄哦，是吗 ？OK， 然后已经炒好的这些肉，等一下全部的材料会一个一个讲解过给大家听哦。我现在只是做那种 preview 哈、哦，懂吗 ？OK， 所以哎，这一次有一个很特别的东西，很特别的，来给你看一下，这个我喜欢的 ，OK， my love。这是什么？这是芋泥啊，窝呢哈，芋头做的芋泥，所以一粒一粒。等一下在粽子里面也是会有这个的哈。然后香菇肯定不能少，还有栗子，栗子一粒一粒圆圆饱满的哈。OK， 真真真真。为什么会有锅？等一下我们要炒米哈，我们等一下用这个 Mary's the pure vegetable oil 来炒我们的米哈。OK、嗯。要炒一下，因为炒米的步骤不可以炒得过火，也不可以啊，也不可以炒不够，好、哦，要炒得刚刚好那种。我会给你讲，我会给你讲啊、怎样炒到怎样的样子哈、嗯哦，好不好？嗨，黄阿姨，中午好。中午好。Hello， 玉梅青 ，Hi， 风妞 ，Amy Chua，S 六蛋。我一听就哦，新加坡下雨啊！我说下雨哦，现在天气好热哦，天气太热哦，有下雨。Hello， 丹妞，你就妹，压力低哈 ，OK， 下午好，大家。下雨好哦。帮我分享了，谢谢陈迷哄啊 ，OK。Hello， 安迪翁 ，Diana Ang， 谢谢你哦 ，OK。好，谢谢你们的 like。很久没有下雨，不要淋雨哦，记得雨伞拿大把一点哈、哦。嗯啊 ，big umbrella， 你知道为什么要大雨伞吗？对，好、哦，不要，因为很久没有下雨啊，最好不要淋到雨哈、哦。是的啊 ，OK。今天小美休息，哇、哎、呀，你眼睛很厉啊，真的。今天小美休息，小妹还做工啊。都可以煮哈，都可以煮。如果说炒米的部分，你要用小美来炒也是可以哈，也是可以用它来炒。OK， 好的。所以我们这个，我今天用这个锅来炒哈，给你们看炒到怎样子哈。OK， 来、嗯，你们预备好了吗？如果预备好了的话，帮我刷一排 love 上来、啊，我们开工了哦。OK， 对对。那些还没有进来的朋友们，你记得帮他点进来一下啊。OK， 我们开始了。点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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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够肯定呀、啊，因为包久了你就会知道要怎样包粽子就不会爆啊，所以就不怕了、嗯。以前刚刚学包的时候就很怕，因为粽子在那边煮着，我们就一直担心到看到粽子才放心哈、哦。这样太压力了哦！啊，妈，这样子不能的，那个粽子煮出来，不然，不然你还以为粽子拿出来，哇，好吃啊，好吃啊，就好了。我告诉你哦，台上一分钟哦，台下十年功，对不对？就是这么一个讲法。不用十年，不用十年，一个早上就够了。一个早上就够了。也要试过很多次，试到成功为止、哦、才敢跟你们分享、嗯、如果说试了一半半自己都 不确定的话来分享，整个人也是会怕怕的、哦、是吗？对、啊、你包的时候会发抖、哦、会发抖。等一下我一定 zoom in 看一下你有没有发抖。Doris Lee 讲也是、哦、他讲我也是这样，也是很紧张。对对， Hello Pamela Tan, Good afternoon. Hi Melvin V、yes.OK, 做好粽子拍照哦。好的，一定会。来，我们开始吧。来，大姐，中午好，我是华阿姨。今天我们这今年因为做什么要做粽子呢？今天做粽子。看到到处都有粽子的哈、哦，广告也是都是粽子哦，所以被引诱到哈、哦，被 seduce 到了。对呀、啊，对，也来做哈。OK, 我们凑个热闹好不好？大家帮我分享哈、啊，今天是来凑热闹的、啊，凑热闹 okay, 包粽子凑热闹，凑热闹。那我也凑热闹帮你吃粽子啊。可以，可以。来，我们今天来种这个包这个粽子哈、哦，所以我的材料是很怎样讲啊，随意的，你们喜欢放什么你就放什么，但是呢。肉跟米就一定要有哈，是的，肉跟米就一定要有。可以不可以就只有肉和米而已呢？啊、可以吗？这个是肉、嗯，一定要有的。就是肉、米、香菇哈。如果你要放虾米也是可以的哈。你刚明明讲只要肉跟米，后来又加香菇了、嗯。我告诉你，其实对他来说，这一些全部都是他必须要加的东西。OK, 他只很客气跟你讲肉和米。啊、对, 对，你讲完肉米香菇，等下他就讲花生碎也要加。你喜欢，你喜欢，你喜欢一粒一粒的也可以，你喜欢烤香啊磨脆的也是可以哈。是的、okay? 所以我们要加一点油下去哈。来，现在先炒米、啊、是吗？对。 OK, 来我zoom一下。两汤匙这样就够了，不需要太多哈。两汤匙这样就够了哈。 OK, 今天太多东西吸引了哈。 OK、嗯、暂时我就镜头向下瞧好不好啊。 OK, 对对，所以 不需要说等它等它热锅这样才煮，不用哈，你就是油放下去，然后这个米也可以放下去哈，就可以炒了哈。OK,、嗯啊、直接炒。你这个米是蒸好的还是怎么样？啊，蒸泡了，蒸泡了，然后滤掉那个水。OK, 然后再腌它哈。我那边有放那个腌料哈，料啊都有放了哈。腌料等一下我跟你们讲了、啊、哈。OK, 我们现在先开始放下去给它表演炒先。我们米下底下有水不要下哈。OK, 我们米下好不好？好。米下哦，只要米不要水哈。嗯，要米而已啊，不要水，水不要下先。不过这个水不会丢掉，水有用的哈，水有用的。OK, 听着了、嗯，看了材料肚子就饿了。哎呦，我也是哦，没有跟一样的哈。可以啊。OK,、嗯、因为一年一度哈，包自己包你，你可以喜欢放什么材料都可以哈。是的，是的。Amy Chua 也是讲一年一度才包一次，所以不是很熟悉哦，正常的。对，因为我们大家都是。前几天包的时候就会想，哎，好像忘记这个 Maggie Maggie 哈，就会这样子的情况的，因为这个是一年做一次的东西哈。OK, Vina 跟我讲，谢谢你的直播，不客气，谢谢你来看直播，谢谢 你,、啊谢谢你啊。OK, 所以你看这个，你火就开着，我现在就开着电板，开着四号哈、哦。你四号火吗？啊，四号火， okay. 然后我们油放两汤匙。不需要太多油，因为肉那边也是有油哈，哪里都有油。我这个芋泥也是有油，我这个芋泥也是有放猪油来炒炒它哈。是的，然后我们就这样子炒它。很多，
我看了这材料，我就在想，等一下我的粽子要多大颗？那么Hello Evelyn Lee, Hi Cook Wai Wong。 它粽子如果说你是放一粒的蛋黄，不是它粽子会比较大个哈。嗯，如果说你放半粒它就比较小个哈。好的 OK、啊、看你喜欢哈，你喜欢大大粒的那你就放一粒下去哈，不要不要啊，不舍得放哈。好的、嗯、然后我们把它炒。 Hello Quick Kim Tae, Good afternoon、嗯、OK，来，你就这样炒。妈咪，这个是很小的火是吗？你也不用等油热就开始。不用油热，你就是油放一点下去，然后你就米放下去。不过呢，这个汁汁不要下哦，等一下才来，等到它炒干了，我们才来慢慢下哦，这样子。好，我现在趁这个空档啊，跟大家讲一下，我们这个米呢，这个糯米是调了什么味哈 ？OK，、嗯、首先我们总共正泡的是500克的糯米 ，OK。然后这个500克的糯米呢，就放了三个 tablespoon 的生抽，就是 light soy sauce。蒸泡了才腌哦。啊，对，先蒸泡好了，把水滤掉才腌啊。啊，对。三个 tablespoon 的 light soy sauce 生抽，一个 teaspoon 的五香粉锅香啊。OK， 一个 tablespoon 的老抽 thick soy sauce。半个 teaspoon 的 pepper， 半茶匙的胡椒粉，还有半茶匙的盐哦 ，salt。OK， 你就腌它多久？嗯，腌多久？你浸泡、大概最少要一个半到两个小时。浸泡。然后你腌的部分就随意，没有关系啊，你。我刚才早上早早腌到现在我才来炒是 OK 的、哦、因为你没有浸泡它了，它也不会变肥掉。如果我腌过夜是不是会更贵、哦、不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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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不用 OK， 腌一个早上就好了哈、啊、宝贝们 OK 对啊，打招呼的来 Alexander Sheng 下午好，来你讲啊，也是有腌到一个小时过后都可以了哈，就可以炒的哈。More than one hour yeah, more than one hour marinating、嗯、是够的哈 OK、嗯、就够了哈。Hello Suzanne Law, good afternoon. Law SK, Tupperware 要被热到了，哎呦，谢谢你啊。OK， 讲得好没有？还是冷冷的哈、哦，好彩哦。OK， 谢谢你通知。电板 OK 的，电板是 OK 的， okay 它不是火炉哈、哦。啊，不是火炉。Okay, 不过这样子讲也很好哈、啊啊。OK， 谢谢你啊。谢谢啊，谢谢，谢谢提醒哦。翁新珠讲要放两粒咸蛋黄，还是你要 order 两粒粽子？你来吃， Hello, 你来吃。Catherine Tan, good afternoon。你来吃啊，来。哦，来，阿展记得分享食谱哦，谢谢感恩会的、嗯。我们的食谱呢，都是会在直播之后当天或者第二天分享在 Facebook 上面、啊。如果你加入我们的食谱群，或者说我们的食谱 WhatsApp 群，我们都会分享出去给你看到的哈。啊 ，OK， 对。所以这一个食谱也是会整个从头到尾每一个步骤细节都会用中文和英文两个版本来跟大家 sharing 啊，希望你会明白，然后有问题也可以问我们哈、嗯、，OK 吗？你看。你看看米、啊，看米，看米啊！看看已经炒到这样子，不是已经干了，不是？那我们就慢慢加。什么样叫做干？啊、哎呀，那它干了呢？干了，这样干了，看到吗？打了哦，打打了哦。炒干了才加这个。啊、加，慢慢加，慢慢加。水，这个水就是刚刚的那个腌制的水。啊、对 ，OK， 保留着。慢慢加，但是我刚才不要下水先，因为给它去炒一炒哈。跟它去炒一炒，然后现在才来加它哈，然后糯米炒到它这样子，这样子它会这样碎下去哈，这样这样这样啊，它会这样这样倒下去哈，就差不多 OK 了哦、嗯，不用炒到太。你再来给我碎一次看一下。嗯、看，这样，它这样这样煮一下去哈。哦、oh, ，OK OK， 有看到吗？可以了哈。妈，我问你，为什么要先炒干才加水呢？然后它这个汁汁会裹在那糯米的身上。哦，哇！你看朋友们，这是学问呐、啊，这就是台下十年功的学问。啊、你问我，我都没有办法跟你讲哦。啊，不要前面的时候你放下去，这样一直倒它倒它，啊，它不会裹在那个糯米那边哦。如果前面一开始就全部连水都下的话，水会炒干掉，也不会裹着那个糯米的哈、哦。啊，它就没有这样漂亮。嗯，所以你要这样子炒它比较漂亮哦。
你看这些都是细节啊，宝贝们。啊，你看他今天你进来直播都会听到。他炒到这样，让你放一下，他会这样数一下去，就证明说你这个米已经炒到 OK 了。好的。对，我们现在只是裹这个栀子哈，裹这个栀子。我们看好这个炒米，你们有问题可以打上来，我等一下一次过回答你哈 ，OK 吗？对，那些炒肉那些是 OK 的，你们自己可以炒是没有问题，它炒熟它就 OK 了哈。只是炒米有一点学问呐、啊。这个我要跟你们讲一下，要这样子炒哈。你看，爷爷都是个直播给人看，你直播炒米都你看哦。啊，对。因为啊，很重要这个步骤哈。对。这样子哈 ，OK， 好了了。好。啊，我可以关掉来了。你关了哈。嗯、OK。关掉了。调好我的 camera 回位先。Okay, 来，我可以看你们的问题了哈。Okay, 请问什么？如何加入食谱群？哦，等一下下播时，你再按回我这一个直播抬头上面呢、啊，它有一个 WhatsApp group， 你就点一下就可以加入了哈。丽娜问他 ，OK， 好。分享了，黄小妹很久没有进来了，米粒，哇，好久不见了，米粒，欢迎回来。一回来就看重头戏啊，包粽子。你们最喜欢粽子里面的什么货？来，你跟我讲一下。你看啊，有香菇啦、花生啦 ，OK， 肉啦、栗子、咸蛋呢、哦，然后哎，还有花生粒哈 ，OK。你们还有些一定还有其他的，比如说豆沙啊什么之类的。我问一下，问大家，你们最喜欢什么？500g 糯米大概可以包多少粒？我大粒的包十粒。大粒十粒，普通的呢？不要大粒的。普通的会包十多粒哈。十多粒，差不多哈，在那边。1kg 如果是小粒的，会包22粒这样。哦，1kg 小粒的，妈，你的小粒也没有很小粒哎。没有很小。在黄阿姨的字典里面没有小粒的粽哈，她包不出好吗？因为她的粽子都是超大粒的。我可以用见证来跟你分享哦，吃一粒就饱了哦，是从中午饱到晚上那种哦。Auntie Wong can teach Nyonya dumpling， 那你会做 Nyonya dumpling 吗？ Nyonya 的也可以做，因为 Nyonya 的是有放虾米那些的。哦，放虾米的啊 ，OK。Hello Wong King Ho， 下午好。我的喜欢放橙红豆、灯红豆哈，哇。什么是灯红豆呢？你知道吗？什么灯红豆？我们北宫一定是一个很特别的东西。我其实觉得我今年的最爱啦，今年的最爱是这个，有放这个好像很好吃，很好吃哦。这个芋泥，而且最近啊这几年啊都很流行这种紫紫色的东西嘛，放在食物里面，芋头嘛，很漂亮哦。等下包出来的超美的，相信我哈。刚好有买到。是刚好有货买到，所以我就有买到。然后它那个芋头是250g 哈，它有250g，所以我就想到，哎，我做粽子就把它加进来做那个芋泥酱哈 ，OK。Hello. 然后我们就分成两个，一个是有加花生的哈。OK。啊，这个花生是我用气压锅煮3分钟哈。意思是说现在刚才炒的米啊，宝贝们已经分成两碗了哈，500g 分一半，其中一半加花生。对，这个花生是暖的了是吗？熟的，已经熟了，因为我是用气压锅来煮它哈。哦，气压锅煮的熟的，煮3分钟啊，它没有很磨，不过它跟粽子一起煮了它就很磨了哈。哦， what is that just now you show us？ 哦，那个是那个芋泥哈，啊，芋泥哈，那个是芋头啊，啊，塔肉包，漂亮哦。我看今天包的话，基本功都在下面了哈。OK， 这样子了。黄阿姨很漂亮，没有错。但今天我们有更美的东西，就粽子看哈。OK， 所以我镜头向下啊，宝贝们。看粽子，不要看黄阿姨。她也拍死了今天。看粽子啊。OK， 这样子了就好了。所以我们有两种口味的粽子哈。是的。现在要现场包哈 ，OK。
包两种口味哈、哦。对对吗？对，包两种口味哈。只能是只有两种口味吗？不是的，其实粽子有千千万万种口味，有很多种，是有很多种，你喜欢放什么都可以哈。对，没错。然后这个叶子是这样子，因为你叶子可以先洗哈，叶子比如说你今天做，昨天就可以先洗了，放在那边哈，然后你忙哈。OK， 这个是我昨晚洗的咯，这样子咯。所以这你要画的哈，画的跟这个画的两个画的向上。明白吗？画的做里面啊，对，粗的向外面，对，就好像我们美女脸都是画的给人看，懂、啊、吗？OK， 这样子的意思哈，明白吗 okay, ？OK， 然后所以你画的那面拿来包粽子哈 ，OK 啊，然后画的拿来包里面哈，然后粗的拿来绑，因为粗的不是你绑了哈，它不会化掉哦，它绳子不会化掉哈，然后我们做一个钩，这样子做。这样子做一个钩，折它，哦、很像功夫这样，哦、折它。你可以折慢一点嘛，你、哦、折慢一点，折多一次好吗？这样子啊，你看，这样一片 ，OK。然后你这样子，这样，啊，然后到这边哈，这样你折它，哦，折它，折它。它不能慢，它慢不了。我以前也是有学哦，我跟你讲哦，他教我也是这样快的。要折一下就变成有一个有一个 shape 这样啊，有一个袋子这样。来，我们开始包第一粒了哦。刚进来的宝贝们，我们今天包粽子、啊。我们先包花生啊，就是包那个。包普通的先，好吗？啊，对，你看这边米有两种米啊。嗯。一种米呢是就是那个啊糯米，另外一种米这个里面是有裹花生的哈、哦，给你看一下啊。所以我们先从普通的开始好吗？所以你的米不要炒到过干，过干的话你包的时候它不大会听话，你这样子刚刚好的它很听话，你一放下去你要它怎样的 shape 它就怎样的 shape 哦。嗯 ，OK， 你舀进去然后你就挖一个沟，是的，挖一个深深的沟哈。挖深深的，就好像孩子哦，不可以骂到太厉害哦。啊、不要、啊、这样深深的，偶尔念念几下， okay, 他会听话。看到吗？看得到，看得到 啊，有深沟。Okay, 然后放肉先哈。啊，放肉先哈。放肉先，放肉先，然后就放芋泥。你要过来一点哦，妈，你要过来一点啊。对 ，OK， 谢谢啊、嗯。然后放芋泥，我转过去一点吧，配合一下。然后放芋泥，放一粒。好哇，那个真的是我的最爱，今年。然后再放肉哈、哦，再放肉啊！我很好奇你能包到多大力、啊、对，再放肉 ，OK。然后现在才放蛋黄哈。妈，有时候我们包的时候，我们去压它，可以压的吗？嗯，不需要压到它扁扁啊。是咯，怕好像不够放这样啊，所以我们、啊、现在才放蛋黄哈，看到吗？哇，这粒蛋黄太漂亮了。Okay.然后才放香菇，香菇是放旁边哈。为什么要放旁边？摆啦，要摆设吗？这样子摆啦。哦 okay, 所以变成你开出来时会看到有一点黑黑色的香菇哈。Okay, 嗯，然后就放这个栗子啦。栗子，货太多了，也是放旁边哈，都放不进镜头、啊。也是放旁边。OK， 嗯，我帮你摆一下，不然镜头里面看不完哈。OK。栗子也是，你要放两粒也可以，放三粒也可以哈。你反正这个粽子是很大个了、哦。你放了三粒哈。啊，然后我放两粒。两粒 OK。然后这个是普通的，不是你喜欢花生脆的，然后你现在才放花生脆。这个是花生碎啊。现在才放花生脆。OK。这样好 ，OK。妈，我其实没有管呢，不管是普通的还是有裹这个花生粒的哈，我都会放花生碎。不用了，如果有。花生粒有花生脆就不用花生粒哈，因为个人喜欢哈。Oh, OK。然后现在再盖糯米下去，盖面，嗯、盖面，盖面、啊。现在才盖下去哈。是的、嗯，哇，你这粒真的好大一粒哦，妈。啊，这样盖下去哈。OK， 我们刚刚学包，不是你不要放得太满哦，你要给它一点点这样空间啊，有一点点空间给我们比较容易包、哦。你这个叫满吗？不会，我还有留空间、哦、还有个满呢 啊，这样子哈、哦，所以你就这样盖下去，看到吗？盖下去，然后这里要有一个角落，你看，你再慢慢再按到后面，好、哦，然后这样盖下去，
然后手这样压下去，这样盖下去，手压在这边盖住这边，好，手压在盖住这边，这个勺筛很顺哦、嗯，然后这样子熬到后面来哈，这样子哈，熬到后面来，这样，好，就可以了。这样就是一个粽子了。嗯，你要去哪里绑？啊，如果说你刚刚学包的不是，你就可以这样先转一下。哎，等一下我看不到嘛 ，OK。嗯，好了吗？啊 ，OK。啊，你这样先转一下，你先转一圈，好，你这样转一圈，然后把它熬下来，才熬下来，然后你再转它，好。哦。转一圈了，你熬下来，然后再转它就可以了。妈，你说这个是刚刚学的人包的方法啊？我以前刚刚学是这样子包哈。妈，我包到现在都是这样包哦。是吗？是哦。原来我一直没有离开过新手。这个这样短，这个太短了。太短了啊、嗯！你拿一个长一点的啦。嗯、那我们看多一遍喽、哦。OK， 我们这样子。我觉得今天抓镜头是一个非常有技术的活哈、哦。OK 吗？啊，这个这样子。找不到你，等一下，等一下嘛。OK、嗯。这样哦 ，OK， 好，第一绳，嗯，这样摆一下，然后这样做活结哈、哦，做活结啊，对 ，OK， 绑一个，这样就有一粒粽子了哈，宝贝们，看到吗 ？OK， 这样就有一粒粽子 ，All right。你的包法跟我一模一样，哇，可能是学你的。哦，这样一样的哈、哦啊，对、嗯，大家是师承同一家的，好吗？粽子的包法其实千篇一律哈 ，OK、嗯。Hello KC 咯 ，Hello 何顺亮，啊，大概就是这样子包，你就不会。爆出来就可以了。是的、哦、，Hello 老 UN 讲、嗯、放超多料哦，超好吃的。嗯，这样子哈、哦。然后如果说我们做小粒的话，你就可以那个钩就可以做小一点，然后这样子钩做小，你就折多一点这样子哈、哦。哦，小粒的哈。啊、小粒的你就折多一点，如果是大粒的你就折少一点。阿嘎汤。好的好的。啊，阿嘎汤会够装就可以了哈、哦。OK、嗯。叶子多大？叶子很大、哦，来多大是大？这个是十 cm 的，看一下，这是十 cm。你看手掌哈，来给我一下，手这么大，噔噔盖掉整个手，这样子算吗？十 cm， 妈，你说十 cm 是阔哈是吗？长呢？长是吗？哦，阔是阔十 cm， 阔十 cm， 这样子阔十 cm，OK、okay、吗？长是 very long 哦 ，OK。好，来回答到问题。这样子哈、哦。然后再包一粒是吗？好，包一粒，来包一个你平常的速度，我看一下，预备备，这是黄阿姨正常的速度，她一边包一边跟我扯大炮的哈。所以我们一定要米放下去的时候，你要先挖沟沟，给它放馅料哈，给它放馅料，然后你就放肉肉哈，肉肉放一下。肉肉放一下，猪肉是有肥有瘦的哦，然后就放芋泥哈、哦，放芋泥。如果不想吃肥猪肉，只想吃瘦肉，可以吗？可以的，可以哈。你就放瘦肉哦，嗯，这样子，然后再放肉，要放两次，因为什么要放两次？因为芋泥。裹在那个猪肉里面会很好吃啊！哦，就好像你咬一口下去，啊、那个肉里面有芋泥这样的感觉哈、哦。对，或者你可以没有芋泥，你也可以放豆沙啊。豆沙他们这种叫什么粽啊？啊，你喜欢豆沙？如果你有放豆沙的跟肉一起的，那叫鸳鸯粽、哦。鸳鸯粽、啊，那叫鸳鸯粽哦。所以你包一粒给你的爱人，嗯、你跟他讲，愿我们一辈子都能够像鸳鸯戏水一样哈。所以我们就放香菇。他 ignore 我，不然太多话了。OK， 所以我们就放栗子。这个就是他平常的速度啊。哦，没有啊，平常会更快哈。更快哈。更快。OK 咯。啊，不要讲话，一直包一直包哈。OK OK。对啊，这样子因为是有讲话，但会比较慢哈。OK、嗯。然后现在才放米下去。好，盖面。嗯，盖面。自己包的话，你会吃到很多馅料，不
不要，我们不用吃到这么米饭哈，不用吃这样多米饭哈 ，OK？ 嗯，啊，自己包的话，你可以啊，你要放多少料都可以哈。自己包可以拿捏了哈，嗯、你喜欢多喜欢少，自己看了哈、嗯、，OK？ 啊，这样子哈。然后你这样盖它，盖它最重要，角落这边要按一下，给它盖下去就可以了哈。OK， 好，这两个盖下去就可以了。好，这样子哈。OK， 然后你的绳子，然后把它绑起来了，就这样绑起来了。做粽子啊，真的是一家人的生活，一家人的工作哈。哇，那绳子断了哈，外面的又贵又不好吃哈，啊，又贵又不好吃，你要 order， 你要 order， 你要什么材料的哈？要 order，、okay. 啊、要特别 order。也是有好吃的，其实也是有很多，啊、他们真的是做的很古早味啊，啊，啊要 order 只是因为小妹喜欢吃料多多，所以说不是就放家里自己做也是 OK。如果说喜欢那种外面古早味，有一些他们也是很出名的，做得很丰富的哈。对，也有放鲍鱼的哈。绳子要有多长啊？有没有绳子啊？嗯，怎样算啊？我看过去差不多。我看看这样子算一，今晚双三四，加耳朵四半。四半是什么？啊、四个手半。我等一下用比较科学的方法帮你算这个方法我接受不了哦然后我们现在包花生了我这样目测、啊、大概有450cm、哦、OK 吗、嗯、Michelle Singh 讲他们做太多来的然后就有时好吃有时不好吃、啊、这么呢有可能、哦、是咯因为太多一次过、哦所以自己在家里做也是一种别的风味啦，因为非常有爱哈。嗯，自己包的最重要是啊，有那种啊，这样讲可以吃我们喜欢要放什么料的。对对对。啊，比如说我们喜欢有这样一粒一粒的花生，我们做一粒一粒的；如果是这样粉的，我们就做粉的哈。可以吗？我拿捏一下啊。所以这个是一粒一粒的哈、哦。今天现在做的是第二款哦，里面是有那个花生粒的哈。是一粒一粒的，对。OK 吗？你那个米给我一下，你往给我 OK， 看到吗？里面是有花生粒的哦，这个是第二个 flavor， 第二个版本，我喜欢这个、嗯、OK。好了，这个好吃，这个好吃。这个、那你为什么要做盖另外一个版本呢？这个阿爸喜欢吃。原来是这样。所以你做那个没有花生粒都是阿爸喜欢的阿爸喜欢吃 OK 然后我们放肉、哦、嗯，放肉然后我们也是放芋泥好芋泥啊，放芋泥放芋泥这个芋泥放下去很好吃的我也是很喜欢妈、嗯、如果放了芋泥还可以放豆沙吗哦不用了不要吗不可以两个都要嘞不可以不干不干啊、嗯、我没有放过这样、okay. 我比较喜欢芋泥的这个是香豆沙的，我这豆沙就是豆沙，芋泥就是芋泥这样的啦。你 do tie it real tight 要绑到很紧吗？哦，不需要很紧哦，差不多紧就好，不要松松的啦哈、啊，不可以松松的，松松的等下会爆出来哈、哦啊、，OK 吗？最重要啊，最重要。来给我看一下蛋黄镜啊，哇，漂亮吗？哇，我跟你讲，剪出来咬一口，嚯、嗯，那个蛋黄就叫美美的。嗯，然后我们就放栗子。OK， 放栗子，这个可以放几粒？这个也是一样两。放两粒哈 ，OK。Homemade dumpling is always nicer than yes, buying from yes. outside. Pamela, I agree with you 啊。It's true. 嗯。哦，要 homemade 了哈。Stella 说 ，order homemade 了哈。哦 ，Stella 说小时候妈妈有包过，长大了自己没做过。所以你现在可以做啊。现在可以开始试了哈 ，OK。这样子啊 ，OK。放它。一样的手法其实、啊、一样的、哦、我每年都有孩子帮我包我做料哇你好幸福咯、嗯、你最好咯崔赖姨、哦、OK 我也是我每年就会负责帮忙吃的我也很幸福咯晕了黄阿姨的眼神是想杀我了教了你这么多年还不会不会
要你何用啊？这样这样子哈、哦，我们再来一个就好了、哦。最后一粒啦，宝贝们，好吗 ？OK 吗？最后一粒啦。我们叶子要一个是头，一个是尾哈、哦。OK。不过两一定都是画的在里面，好，粗的在外面哈。这样子。是的。包不好会跌出来，对咯对咯，所以一定要 make sure 每一个角落包好好，千万不要包不好哈、哦，包不好就麻烦了、哦嗯，要去锅里面捞米饭也就捞不到哈、哦，所以我们千万不要给它包。如果说你叶子不够的话，你可以多放几页，放三页、两页都没有问题哦，三个页都可以，不用啊，不用可惜叶子哈、哦。好的、啊，要可惜里面的料哈。啊，那个不要，千万不要给它包啊、哦。Okay. Suzanne 问讲，我们只是拿 salted egg yolk， OK， 咸蛋黄而已。那蛋白可以煮什么？蛋白你放 freezer 慢慢吃哈，慢慢吃，慢慢吃。我们拿来炒苦瓜哦，炒苦瓜，嗯，啊，也可以煮其他，好像煎蛋葱的时候也可以加下去哈。是的，这样子哈，所以不要丢掉哈。这个叶子如果你洗了有多。包不完也不要丢掉，你就是把它 pack 了放 freezer， 下一次你再想吃中秋的时候，你拿下来解冻一下又可以包了。哦，太棒了、嗯、，OK， 不要丢掉。来，小妹最幸福是黄阿姨的宝贝，错了，黄阿姨的宝贝是小美哈、哦，不是小妹。小妹是专业啊，来这边等吃的。不过我要感谢你们啊，感谢大家打上来哈、哦，说like，所以黄阿姨在这边啊，在 KK 这边做粽子，所以我可以比较早有机会吃到哈、哦，谢谢你们，啊、我们大家互相帮忙啊 ，OK？ 啊我们如果说是自己做的不是你啊，尽量肉啊那些料啊放多一点。那个米可以放少一点哈、哦、okay, ，OK， 就可以收到了啊，包比较多一点哈、哦。Okay. Hello， 陈颂妹，下午好、啊。紫色一粒是什么？紫色一粒是芋泥哈、哦。芋泥好吃哦。芋泥，用小美煮的哈、哦。如果找不到芋泥，你用豆沙也是可以哈、哦嗯，豆沙也是不错的风味，我认为啦。嗯，这个忘记放甜蛋了。哦，是吗？是啊，我跟你讲，不可以讲话哈、哦，公话啦，就乱掉了哈、哦。阿妈，你不要上上下下，因为我 camera 要追你啊。OK， 啊 ，OK， 我们现在才放栗子哈、哦，这样子栗子摆下去。小美、小妹都是宝贝，哎呦，是我哈、哦。这样的话还有阿树。这个栗子不是你要给它煮滚一下哈、哦，用锅来煮滚一下。好、哦，然后才来包哈、哦。OK， 这个包盖面、嗯，这个是第四粒了哦，宝贝们。嗯，这样来。今天早上呢、这个啊，嗯，你讲。这个不是，它会比较短，不是？你就从这里塞一片进去，看到吗？ Okay, 看到了。哦，你这样塞一片进去，嗯 ，OK， 就可以做它的盖了，这样子。OK， 好，你就可以做它盖了，这样。OK。太长也可以剪、嗯、太短也可以修 OK 这样子了 No problem、啊、OK 再绑起来阿妈、嗯、你可以这样子过来也可以这样子过来也可以、哦、OK 你看哪一个比较漂亮你就过哪一边、哦、好这样子、哦、啊 OK 吗嗯，漂亮，四粒，噔噔噔噔，好了，你怎么样分呢？哪两粒是用花生的？哪两粒是用？等一下我会做记号。哦，现在是这两粒是那个普通的花生脆，这个是两粒花生粒的大花生粒。哦、OK， 好理解。好了，哇，我终于可以把 camera 放下来了。嗯，哦 ，no， 就这样子了，我们放工了。你放工了？啊，我还没有看呐、啊，你包出来的成果。成果没有哦，啊、没怎样没？没有哦，真的没有，真的没有，不可能吧？我去找一下。
明明就有好吗？他今天早上一大清早就开始包了，怎么可能没有哈？ OK， 朋友们耐心等一下哦，早上今天早上就用气压锅煮了几粒。 OK， Hi Jun Lim， Good afternoon。 Hello Wong Hie Ding， Good afternoon 啊。 Shelly Choi 会有一点大力吗？会，哇，会有一点大力哈。哎，这个真的煮好了很大个哈，啊，是吗？大力啊！等一下哦，读给我看一下哎。嗯，还有一个耳朵掉了。哦，耳朵掉了吗？哇，漂亮吗？嘟嘟嘟嘟 ，OK， 很大哦，一粒一粒没有爆出来的哈。你看这个就是照我们刚才包的那种方式，啊，就是这样子包，它不会爆出来哈。啊，啊，最重要，最重要，你不要放到满满的，我们可以多包几粒，不需要放到它满满。你放满满的话，它比较难包，除非你包另外一种的方式，它就不会哈。所以如果是包这种这样子形状的，不是，你不要把它放太满哦。然后那两个角落这边要熬下去，然后拉直它，然后这样熬过来，然后才来绑哈，这样子哈。懂的都懂啊，像我这样不懂的就懂等次了哈。哎，包粽子呢，我今天领悟到的事情就是，他教我们要知足哦，每一粒都要包够就好，不可以包到太满哦。OK。你是找盘子是吗？盘子，哦，或者碗也可以啊。嗯，碗也是可以。碗啊，要碗，可以好吗？可以可以可以。OK， 来给大家看一下啊 ，very big size enough to for lunch。Yes， one。Not only for lunch 哦，嗯，一个人吃一个就好了啦。Lunch and dinner 啊，你看我有做记号哈，哦，这里 ，OK， 有叶子的呢，哦，有绑起来，啊。这三个是大大绿花生的。哦，啊，你两种都开好吗？一种开一粒给我看呢，哎，里面，嗯，然后我两种等下就有的选择，一种吃一点哈，哦。这样子，okay。用怎样的气压锅煮呢？都可以哈，你都可以的哈，啊，煮半个小时就 OK 了哈。哇，很快哦，啊，现在有气压锅太棒了，嗯，哇 so big。 对了帕梅拉，我也是觉得很大个哦，啊，这样大个，所以叶子要用大片一点啊，宝贝。对对 OK， 10cm 哈，嗯，OK， 10cm 是阔度哦， OK，嗯，very nice 啊，谢谢 Cassie 啊。 Hi Lorraine Ong， good afternoon。 Hi Jun Lim， 开了 OK。是啊，你等下是要用剪刀剪还是用刀切？用刀切了。用刀切，我帮你拿刀先。用刀切了。嗯，好了没有？哎，这边还没有冷哈，哦。还没有冷，所以会有点散哈，是吗？它还会黏黏的。OK。等一下。哇，好大粒啊，这个。对，我给你们看一下哎，好吗？你看煮出来的漂亮吗？这个就是有花生粒的了哈。OK， 来切一刀啊，可以吗？这样切啊，我随便切哦。切一半下去。切一半下去，我切了。妈，哇，很漂亮哎，嗯！哇，这个看了就很有食欲哦，真的。妈，给我弄散掉了，不过不要紧。你看漂亮吗？有栗子，有咸蛋，有猪肉，然后还有芋泥在里面哈，哦。如果你看得到的话，因为芋泥啊煮了之后它颜色会比较变一点，可以吗？啊，芋泥是在肉的那边，在这边，嗯，看到吗？芋泥，干嘛的脸哦？都芋泥在这边，漂亮哦，喜欢吗？哇，这个真的好好吃哦。妈看了，哦，看了好，另外一个也要哈。对，另外一种也要，另外一种是没有那个没有花生粒的，啊，对。Hungry already， 我也是 hungry 了哈，哦，是，嗯，这种吃一粒太棒了了。My hubby bought me 啊，一粒就饱了哈，哦哦，不要吃两粒，吃一粒就饱了。是，她老公买了米果了，不过她现在想要吃粽子。帕梅拉，顶住先吃了你的米果了哈，明天吃粽子。啊，明天才吃粽子哈。Got sell 没有哈 ，KC， 我就知道。刚才也是有粉丝问有没有卖啊，
粽子，你有卖粽子吗？我没有，我们没有卖哈。OK， 因为也真的是人手不够，卖不了。OK。说到尾啊，都是小妹的食量太大哈、黄阿姨做了只够给我吃而已。你看这个很大力哈，会不会？啊，那是这样子的了。你看我手啊，拳头和粽子差不多就是那么大了哈。OK， 来我这个也切给你看一下，我切美一点。如果切不美，我帮你吃掉它。等一下啊。哎呦，一讲了就切不美了，你看，这怎么办呢？切到，切得到，但是没有很美哈。来，你拿住那个刀一下， okay, 来我给大家看，你看，看里面的那个肉。OK 哦 ，OK 啦 ，OK 可以，会看到料就可以，会看到料了，料很多哈、你看看得到料，你看芋泥在下面一点哈，看得到吗？嗯，它芋泥哈、好漂亮哦，太棒了。它芋泥不是你这样子包在里面哈、它会很好吃的，是，它很配哈、绵密配，对，一粒不够吃，老油边讲，一粒就够了，一粒就很饱了哈。猪肉没有肥肥的，对，因为黄阿姨总是选哈 ，OK， 猪肉没有选到太肥，对啊，不要太肥，对，不然的话吃了就很肥哈，啊，不要太肥，所以选半中间这样子，有肥有瘦，但是瘦肉多一点哈 ，OK 吗？对，很漂亮，很想吃，好的、那么就把材料预备一下，包起来哈、OK， 所以有大粒花生的，你花生要先给气压锅煮三分钟一下才放进去包哈 ，OK， 它就会跟粽子一起。啊，这样子黏黏糯糯的哈、是，如果你们还有什么问题的话，啊，刚好没有想到，又想问的话，过后你可以 WhatsApp 我哈、OK 吗？可以把我们的 WhatsApp 号码记起来，然后可以问我们哈、OK？ 对对。好，今天的粽子包了，大成功！噔噔耶！就是这样子了哈，你们也可以包哈，是的，感谢黄阿姨哦，你知道吗？今天七早八早哦，一大清早就起来预备了。他就跟我讲，今天早上很忙哦，因为我答应了粉丝们要做粽子哦。哇，早餐都没有吃，午餐也在预备着，五点就起来弄粽子了。是咯，后来发现什么咸蛋不够哈、啊，咸蛋还不够，所以又去买，去买羹哦。不过是值得的， okay. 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这样子分享呢，大家都学会了比较正宗的古早味粽子哦。对，这个很重要。这是我们家的粽子哈，是的，这是我们家的粽子。粽子包法跟料有千千万万种，是的，很多种、太多了啊！你们喜欢怎么样子的料，你就可以包来吃，一年包一次、两次。一百次都可以哈，因为喜欢一次的都可以，随时都可以包哈。是的， okay? 工很多哈、对，是的，是的，对，就是这样子了。OK， 谢谢大家，工很多但值得，好吗、？OK， 希望大家都可以做这个粽子吃哈。OK，、跟你分享一下，这是我们的版本，而且我已经帮你 test 过了，是好吃的。OK， 好吃的，这样就在这里，先提前预祝。各位啊，端午节，大家端午节安康哈、是的， okay, 端午节安康。还有你如果按照我这个材料的配方，不是咸度啊甜度是刚刚好的，因为我的那个 recipe 哈，它是配刚刚好的，也不会太咸，也不会太甜。因为为什么要这样子，我每一年我都有做这样子的粽子，我已经记下来了、是多少材料啊，多少料，多少的配都记下来了，所以不要用阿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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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年太咸，明年又太甜、所以就每一年一定刚刚好的。 OK OK， 就这样子了。好，谢谢你们哦 ，Thank you very much 哦，小多多乐上来，拜拜，祝大家有个愉快的星期一哈、哦、，OK， 对，今天是星期一，虽然刚刚开工开学，但是它不妨碍它是一个美好的一天，好吗 ？OK， 元气满满的一天从今天开始，拜拜。